假如有一天你被告知参与了非法营运，而且运输物品还是核原料时，你会是什么反应？这次修复车厂选中的幸运儿就是眼前正在傻笑的乔治。原本他是一个脾气暴躁的人，身边的人都很讨厌他，甚至害怕他。可直到乔治的孩子出生后，他就像是变了一个人，一有时间就陪着孩子们玩，带着家人去观看棒球比赛，对待身边的朋友也开始变得和善。大家对他的改变都看在眼里，真心的替他高兴。为了纪念乔治重获新生，他的朋友们联系了修复车厂，要给他来一个惊喜。而这次 CJ 将再次扮演佛伯乐，给大家表演一出好戏。趁着乔治走进餐厅的空档， CJ 拉开车门就把他开到了拖车上。这个操作刚好被乔治看到，于是赶紧从餐厅里出来。CJ 煞有介事地进行问话，同时让乔治拿出证件进行检查。看得出来他非常的慌张，以为自己犯了什么事。CJ 则不慌不忙地引导他，问乔治有没有丢过车钥匙，有没有把车借给别人开。这一问，乔治想起来了，自己的车钥匙之前丢过1个星期。眼看信息对上之后， CJ 便说有人用这辆车运输核原料，现在要把所有有关人员带走问话。乔治彻底懵了，要知道这玩意儿可不是小事。他着急忙慌地解释，但就在这时，却从镜头外面走来一个人。这是乔治的健身教练内特，此刻他也做了伪装，就好像这件事真的发生了。眼看恶作剧的效果达到了，内特索性就不装了，直接摊牌说这只是一个玩笑。他这次被修复车厂选中，要把车子拉走改造。得知真相的乔治一脸轻松，脸上洋溢着幸福的笑容。不过我看一旁的内特确实有些凶神恶煞，但其实两人的交情很深厚。这次活动也是内特牵头。众人简单寒暄了之后， CJ 就把这辆车拉了回去。车厂员工对这辆车进行了检查，发现这辆猛禽保养得很好。这次又是一个大任务，这绝对是我见过最帅的皮卡，原车和它相比简直天壤之别。车主对此也非常满意。上集刚拿到车子的时候，大家将它开进里面，然后开始进行简单的拆卸。这辆猛禽由于比较新，整体拆起来还是有点麻烦的。为了不伤害到原车件，大家必须非常小心。经过将近3-4个小时忙活，车斗和底盘终于分离，看得出来这辆猛禽用料真扎实。与此同时，在设计部门，奇普将内特约到了车厂，要对他进行一番访谈，了解一下乔治的生活习惯等信息。两人是从小相识的伙伴，经常在一起打棒球。根据内特的介绍，乔治对待这辆猛禽就像是对待自己的家人一般，而且他还是一个军事迷。当时他买这辆车的原因，就是因为他和猛禽 F-22重名。另外，在副驾驶上还装了一个可移动办公桌，这样他就可以随时随地办公，极大的提高了工作效率。至于颜色方面，由于乔治开了一家制冷公司，里面其他车子都是白色的，为了看起来更加统一，内特希望将车也变成白色。另外，公司的标志是黑色加金色，他希望奇普将这个元素融合进去，将车子变成招牌。综合以上的信息，奇普很快就画出了效果图，看起来还是很不错的。此刻在车厂这边，底盘和车头也被彻底分开，大家利用操作工具将上面的发动机拆了下来。这个发动机已经用了很久了，看起来非常破败，所以车厂直接又买了个新的。不得不说他们真是豪横，两人将发动机上面的零件拆开，对内部进行调整，确保最后能正常的启动。为了不耽误翻新进度，奇普拿着效果图来找了个帮手，让他用电脑来作画，模拟涂装到车上的状态。确定了基本的数据之后，就可以用机器进行绘制。正当大家忙得不可开交时，内特突然过来进行参观。此刻车子还是一个底盘，员工正打算安装发动机，看着一地的零件，此刻的气氛有些尴尬。于是小姐姐带着内特来到了喷漆车间，这里的情况还算不错，车身套件都已经打磨完成。两人换上衣服要体验一下喷漆。你绝对没见过这辆白金版福特猛禽，它从头到尾都是私人定制，体验感非同一般。话说上集两人穿戴好装备之后，拿着喷枪对表面处理。其实我觉得这两人穿的防护服很鸡肋，因为最重要的头部都没保护到。不过手法还是很娴熟的，最后的效果还算不错。送走了内特之后，员工开始对底盘进行组装。他们先拆掉了4个轮胎，然后更换了一套更强力的悬挂。此刻在喷漆车间，喷漆师傅也在进行最后的收尾。这次的漆面是纯白色，后期需要奇普对表面进行调整。经过员工们1晚上的加班，这辆猛禽就差不多组装完成了。他们现在要对细节进行调整，安装功能上的零件。与此同时，轮胎也相应进场。车厂特地对轮毂进行了调整，将其变成了金黄色，卡钳也换成了配套的金色。等所有内装都入场后，大家开始处理外部车身。我原本以为车厂会选择手绘，可没想到他们只是做了一些贴画。现在车子已经彻底完成了，这位小姐姐却又拿了一个东西过来。因为之前内特提到过，乔治经常在车内办公，所以车厂对他的办公椅进行了升级，做了很多人性化调整。他们安装好了之后，将车子进行了一番清理，接下来就可以将猛禽还给乔治了。车厂将他的家人全部邀请了过来，要让所有人共同见证这个时刻。等一切准备就绪后，
小姐姐将乔治带领入场，此刻他的内心非常激动。在 CJ 的引导下，乔治缓缓地睁开了双眼，眼前的这辆车简直太帅了，我愿意称之为猛禽白金版。车身的涂装和颜色搭配也恰到好处，和原车相比，车身高度增加了很多，给人一种更加霸气的感觉。此时，乔治高兴得像一个孩子，他已经激动得说不出话了。这时，奇普走了过来，给他讲解这辆车的改进。他们重新设计了格栅，换了更大的车轮，并定制了轮毂。车身方面增加了很多条纹。总之，一切都是按照乔治的喜好来的。能有这样的朋友在身边，我想也是此生无憾了。